对于李先生背叛婚姻事后仍不知悔改的行为，观察员徐成刚很愤怒，他力劝孙女士不要卑微挽留。为何伤痕累累、备受煎熬的孙女士却始终不肯放手呢？在明天的节目里，孙女士坦言，在过去的半年，她也曾尝试放下，只是丈夫和第三方没有收敛，一再挑战她的底线，这才彻底激怒了她。说你管不住自己的男人，那是你自己的事情，道德是束缚不了我的。他俩把名字都改了，改成跟情侣名一样。那一刻我才恍然大悟，这个事情其实非常明了了。我和我的同学情感已经完全胜过我和他的情感了。万念俱灰的孙女士选择了用最惨烈的方式进行抗争。总结那天下午他就轻生了嘛，已经。我觉得这人性太丑陋了。就算你们俩的感情再真挚，你们俩像小龙女杨过那样等16年，人家也没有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，对不对？人家也没有反反复复去伤害别人，对不对？从鬼门关走了一遭回来，孙女士依然想要挽留婚姻。还会想留住这个男人，还想留住这个家吗？想，还想。公公也主动加入了驰援孙女士的阵营，坚决捍卫儿子儿媳的婚姻。就是被这个同学给洗脑了，没有这个同学他俩不带离婚的。儿媳妇你千万千万不能提出离婚，你要提出离婚正随他愿，正随这个女同学愿，那不就要撤掉了。蹊跷的是，电话那头身为第三方的女同学的回应有些扑朔迷离，又似乎大有深意。我对这个情感问题不是特别敏感。你回过来就直接说道德束缚不了你，对不对？你还是把重点放在你们自己的身上，我觉得我只是一个外人。我说100句八成不敢你说一句，你能不能祝福我们这个家庭永远和睦下去？相比孙女士的挽留，公公的极力撮合，观察团中却出现了截然不同的声音。你也不是王思聪，他也不是孙玉玲，但是他比孙玉玲更厉害。我真心就想劝孙女士，何必呢？不妨让两个自私的人走到一块，让他们去各取所需好了。面对冷漠无情的丈夫，孙女士还会坚持不离婚吗？最终李先生是会选择一错到底，还是迷途知返呢？敬请关注明天的金牌调解，无法唤醒的背叛，下集。